什么？好，那么台长再跟大家讲讲几句啊。那么什么叫菩萨的心？那么菩萨的心第一点叫什么？叫广结善缘啊。什么叫广结善缘呢？大家要明白什么叫善。你们很多人都念过很多大经的，大经文里边有众善男子、善女子，对不对啊？你们以为这个善是这么容易解释啊？你们以为这个善，哦，良心好一点就是啊。这个善是什么？是从里边的，讲得很不容易啊。这个人是善良，从里边的，这个善的人他要不应该有任何一点污点的，才叫善男子、善女人啊。因为有一点点恶，这个人就称不上善，对不对啊？对。只有没有恶意的人，没有恶心，没有恶意，没有恶动作的人，这个人才称得为善。你们听听，这么容易，你们几个人能成为善男子啊？有几个人能成为善女子啊？所以菩萨慈悲啊，一开口说善男子、善女子，对不对啊？啊，我们离得太远了。所以广结善缘，这个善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们要找到善良的种子去跟他结缘。你们今天来的全部都是善良的种子，不要来不及鼓掌，我话还没讲完。因为在善良的种子里边，有些种子是善良的，但是呢有的已经变坏了，有的还没发现，有的呢过去呢根根卡卡的，经经落落的不好。现在呢台长呢就帮你们一个个割掉，把你们卡掉，让你们呢真正的成为一个无私的人，任一个真正善良的人。那么这种人，你跟他交朋友，跟他好好的做事情，跟他结善缘，你们就有功德，你们就是菩萨。第二点啊，台长跟你们今天要求高啊，因为你们都知道台长啊是什么什么什么，台长不愿意多讲。那么你们呢，现在拜了台长之后，你们也变成什么什么的什么什么了，听得懂吗？哎，所以你们就必须以什么什么为标准，听得懂吗？啊，要好好的学习菩萨的精神。第一点，学佛就是广结善缘。第二点，以身作则。台长都是观世音菩萨跟我讲白话，我告诉你啊，以身作则。接下来什么啊？要布施法，利益众生。什么叫利益众生啊？就是不但自己好了，我还要帮助人家。今天有很多人带来 CD， 带来台长要叫台长开完光送给大家的护身符等等等等，都是他们自己布施出来的，都是他们的布施法，他们愿意更多的人能够认识台长这个法门。实际上他们所做的行为就是菩萨。嗯，